丈夫和他的双胞胎弟弟在外地出了事故，一死一伤的消息传回家，弟妹哭红了眼。等看到活生生的丈夫归来，我悬着的心总算放下，正要迎上去，他却将手中的骨灰罐递给了我。嫂子，对不起，医院的人搞错了，去世的是我哥。一旁的弟妹停止了哭泣，我压了压嘴角，从善如流地抱着骨灰罐嚎了起来。傅明泽做好了被我质疑的准备，却没想到我这么轻易就接受了他。傅明泽、周兰，你们的戏开场了。林婉抱着骨灰罐，哭声撕心裂肺。灵堂内亲友聚集，他余光冷静地扫视着。嫂子，节哀啊！妈，您别太伤心，还有我的大儿啊，你就这么走了，以后这个家可怎么办啊？明朗啊，妈就剩你了。妈，您放心，哥走了，还有我。嫂子就是我亲嫂子，以后这个家我扛着，绝不让嫂子受半点委屈。林婉假装着悲痛，精准地朝着傅明泽的方向晕倒。明泽，你走了，我可怎么办啊？心跳频率、体温，傅明泽，果然是你。嫂子，你醒醒！林婉醒来，拒绝婆婆和周兰的靠近，让明朗来，我只信他。也好，你们兄弟配明朗，好好照顾你嫂子。嫂子，明朗也累了一天了。没事，兰子，你去帮妈照应外面。周兰瞪了林婉一眼，转身出去了。傅明泽端水递给林婉，林婉伸手去接，突然紧紧抓住她的手腕。明朗，你这伤，小时候和哥一起调皮弄的。是啊，你们兄弟感情真好。去年修车扳手滑的，我亲手包扎。傅明泽，你连谎都编不圆。嫂子，你好好休息。周兰突然推门闯入，正好看见两人手刚分开。嫂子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这拉着小叔子的手不放，传出去多难听，得避嫌。对不起，我只是想起了明泽。周兰，少说两句，嫂子是病人。我还不是为这个家的名声着想。弟妹说的对，是我糊涂了。明朗，你出去忙吧。很好，嫌隙的种子种下了。夜深人静，林婉独自坐着，抱着冰冷的骨灰罐。傅明泽，你以为换张皮就能从头来过？戏才刚开幕，我会陪你把这叔嫂情深好好演下去，直到把你和你那位好弟妹一起送进地狱。头七刚过，林婉召集了全家，她拿出一个就存折。妈，明朗、兰妹，明泽走了，后事要办，家里开支也得继续。这是明泽留下的存折，我想取点钱出来。钱！我儿子尸骨未寒，你就惦记这点家底？这是我傅家的钱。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嫂子，话不是这么说。大哥走了，你一个外姓人管着傅家的钱，不合适吧？外姓人，周兰，你倒是把自己当傅家人了。妈，兰子，少说两句，嫂子也是为家里着想。嫂子，你现在心神不宁，处理这些事容易出错，要不……明朗，你说的对，我一个女人家哪里懂这些，以后这个家就靠你了。这钱你先拿着，该办后事，该贴补家用，你来安排。这怎么行？嫂子，这是哥留给你的。你是明泽的亲弟弟，我信你。这个家现在只有你能顶事了。明朗拿着也好，自家人总比外人放心。周兰嘴角撇了撇，没再说话，但眼神紧盯着存折。对了，明朗，有件事我一直挂心。明泽这次出门前，我见他带了块新表，说是挺贵的，可整理遗物时怎么都没找到，是不是路上颠簸弄丢了？可能是吧，出门在外难免的。哎，估计是。嫂子别想了，人都不在了，东西丢了就丢了吧。也是，只是可惜了。他说那表很喜欢。周兰，你的口袋；傅明泽，你的表情。这块丢失的表，看来有着落了。夜深，林婉并未入睡，她走到窗边，透过缝隙看向昏暗的院子。该来了。院子里，两个人影紧挨着站在柴堆旁。今天委屈你了，当着妈的面不好多说。存折倒是到手了，可我看他那样子，病恹恹的，还不知道要养多久，净花钱。忍，他现在完全信任我，钱在我们手里，以后都好说。这个给你。真的给我？不怕他认出？他也就见过几次，就说你自己买的，等风头过去，我再给你买更好的。这还差不多。那你什么时候跟他摊牌？我可不甘心一直当这个弟妹。急什么？现在这样不是挺好？他依赖我，钱在我们手，等时机成熟。好一幅郎情妾意图。傅明泽、周兰，这块表还有你们的话，我收下了。林婉轻轻退回床边坐下，黑暗中脸上没有任何表情。存折给你，信任给你，扮演柔弱，扮演依赖。傅明泽，你要控制权，我给你。你拿的越多，暴露的就越彻底。夫妻共同财产，代管，我要让你拿着的变成烫手的山芋，变成定死你们的证据。手表、情话，还有你们迫不及待的野心，慢慢来，游戏才刚开始。深夜屋内一片黑暗，
正如他心中渐渐清晰的复仇计划。第二天，林婉走在车间里，感受到四周投来的异样目光和刻意压低的议论。听说了吗？傅家那个克夫啊，才结婚1年。不止呢，周兰哭得可惨了，说自家大嫂不安分，男人刚走就……周兰动作真快，可惜你递来的刀我收下了。下午，傅明泽刚到家就被林婉叫住。明朗，你回来了。嫂子有事。我今天在厂里听到好些话，他们说我克死了明泽，现在又勾引你。明朗，我没脸见人了，要不我还是搬回娘家吧。嫂子，你别听外人胡说八道，你就是太伤心了，身体不好，这个家没你怎么行？你放心，这事我肯定处理好。真的，我只信你了，明朗。处理？你巴不得留言帮你逼走我，好独占一切。现在我帮你坐实他。下午，几个邻居正在闲聊，林婉故意从这路过，这里是傅明泽下班回家的必经之路。张婶、王姨在聊天啊。哎呦，小婉啊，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话音刚落，林婉朝傅明泽回家的方向看了一眼，然后直接倒下。快来人啊！傅家媳妇晕倒了。刚才还好好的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傅明泽在不远处听到呼喊声，赶紧跑来了。明朗，来得正好，快，你嫂子突然晕倒了。傅明泽在众目睽睽下只能弯腰背起林婉。明朗，只有你对我最好了。看看这叔嫂俩这个样子，哎，也不容易，一个女人家。那话也不能这么说啊，毕竟还是得避避嫌啊。傅明泽到家刚把林婉放下，周兰和婆婆从屋里冲出来。林婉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光天化日让男人背？兰妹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头晕的厉害。周兰，你胡说什么？嫂子是病人，她晕倒在路上，我只能背着嫂子回来。你个不守妇道的，想害死我大儿子，现在又来祸害明朗吗？妈，您别添乱了，嫂子就是身体太虚，我当弟弟的能看着她倒在外面不管吗？对，就这样，好弟弟，深情小叔子，这名声你可得背稳了。窗外隐约还能听到周兰和婆婆对傅明泽的争吵声。林婉靠坐在床头，克夫、勾引小叔子，多难听啊！可越是难听，傅明泽你就越要维护我，越要扮演重情重义。周兰越是闹，就显得越刻薄无理。流言是沼泽，现在是你们陷在里面挣扎吧，这才只是开始。傅明泽、周兰，我会让你们自己慢慢后悔，痛苦后半生。突然敲门声响起，林婉起身朝门边走去。嫂子睡了吗？终于忍不住了。嫂子，这么晚打扰你，有些话憋在心里难受。你说，我哥走了也有些日子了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得往前看，你还年轻。想让我往前看，是嫌我碍事，还是想换种方式控制？林婉走到床头柜前，拿出一个相框，是结婚照。我忘不了，明泽对我那么好，你知道吗？明朗，结婚那天我鞋跟断了，是他一路背我回家。他说以后的路他都背我走。都是过去的事了。还有去年冬天我发烧，他连夜跑了几里地去卫生院给我买药，自己冻得直哆嗦，回来还笑着说他身体壮，没事。他对谁都那样。他记得我不吃香菜，每次吃饭都帮我挑出来。我手凉，他总帮我捂着。他说过要照顾我一辈子，让我过好日子。够了，别说了。他意识到失态，强压着自己的情绪，但话已经说出口。他对你好有什么用？还不是说走就走，说死就死了，留下这一堆烂摊子。烂摊子？傅明泽，你终于露出真面目了，不耐烦了，觉得我回忆你的好是负担了？明朗，你是不是也嫌我是个累赘，觉得我拖着这个家？如果是我明天就走。没有，嫂子，我绝没那个意思。真的？真的，以后我照顾你，我哥没做完的，没给到你的，我来，这个家我扛着。来了，想用弟弟的温情面具来捆绑我。傅明泽，你太高估自己了。傅明泽的脸越靠越近，林婉猛地抽出手，捂住嘴，转身背对着他，干呕起来。嫂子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晚上吃坏了，还是太累了？林婉缓缓转过身，她一只手轻轻抚上自己平坦的小腹。我没事，只是最近总是这样。明朗，我好像怀孕了，是明泽的孩子。空气死寂，傅明泽脸上的表情瞬间爆炸。林婉依旧抚着小腹，平静地注视着他，观察他的每一丝反应。炸弹抛出去了。傅明泽，我亲爱的丈夫，这个你亲手创造的遗腹子，你怎么接？第二天，全家都知道了林婉怀孕的事情，婆婆的态度更是180度大转弯。早饭桌上，婆婆端着一碗鸡汤放到她面前。小婉啊，快趁热喝，你现在是双身子，营养可得跟上，这可是老母鸡炖了一晚上。妈，你也太心急了，嫂子这才刚怀上1个月吧？我听说啊，得1个多月快2个月才有反应呢。嫂子这2天又是晕又是吐的，别是诊断错了吧？桌上气氛突然尴尬，林婉放下勺子，
看着他们两人。蓝妹是不相信我吗？我知道我一个寡妇怀着孩子是拖累，要不等过2天让明朗再陪我去趟卫生院，好好查查。周兰，你胡咧咧什么？盼着你嫂子不好是不是？妈，兰子也是担心嫂子，检查一下也好，大家都安心。嫂子，我陪你去。麻烦你了，明朗。安心，傅明泽最不安心的就是你吧？中午，林婉在窗边休息，正好看见周兰鬼鬼祟祟进了厨房，从口袋里掏出一个纸包，将一些红色粉末放进炖给林婉的鸡汤里。怀上了，我让你怀，看你能得意几天。这放的是红花。周兰，你还真是迫不及待，正好省得我找机会。晚饭前，婆婆又给林婉盛了一碗鸡汤。林婉端起碗，凑近鼻尖闻了闻，味道果然有点不同啊！我的肚子好痛。小婉，怎么了？嫂子，哎呀，嫂子是不是动了胎气？汤有问题。汤？周兰，下午是不是你冻的汤？妈，你冤枉我，我冻汤干什么？她自己身体不好怪谁？那是什么？红花，我认得，那是活血的红花。所有人都凑过去看，婆婆瞬间暴怒，抓起旁边扫帚就朝周兰打去。你个黑了心肝的烂货，你敢害我孙子，我打死你！不是我，是林婉陷害我，她根本没怀孕，她是装的。你再说一遍，谁装的？就是她假怀孕骗你们，不然怎么那么巧就知道汤里有红花？明朗，孩子，我和明泽的孩子，我好怕啊！这句我和明泽的孩子像针一样刺中傅明泽，他看看撒泼狡辩、面目狰狞的周兰，直接狠狠扇了他一记耳光。你给我闭嘴！你打我！为了这个贱人你打我！再敢害嫂子，我饶不了你！妈，看着他，我送嫂子去医院。傅明泽弯腰抱起虚弱的林婉，快步往外走。打得好，这一巴掌打掉的是你们之间最后那点可怜的默契。傅明泽抱着这个孩子的感觉如何？傅明泽带林婉从卫生院回来，手里拿着一张安胎药方子。林婉疲惫地卧床休息。明朗，快去抓药，一定得把我大孙子保住。我暗中买通了镇上的老中医，开了一张安胎的方子，这下就可以彻底坐实了怀孕的事实。只不过安的是我这场戏的胎。几日后，林婉以安胎需静养，想多陪伴亡夫遗物为由，让傅明泽将属于傅明泽的遗物箱子搬进自己房间。傅明泽虽不情愿，但无法拒绝。明朗，辛苦你了，我想再看看他的东西。你看吧，我就在外面，有事叫我。林婉点头，等他出去关上门，林婉打开遗物的箱子，一件件抚摸着亡夫的遗物，她的声音不大不小，刚好能让门外的傅明泽听清。明泽，你最喜欢这件衣服了，说穿着舒服，你还说等有空了要吹我最喜欢的歌给我听。门外，傅明泽听着里面充满深情的回忆，脸色越来越阴沉烦躁。怎么样啊？听着难受吗？听别人深情缅怀自己的感觉，是不是很荒谬？林婉的手摸到箱子内侧，里面是一封有些皱的信，封题写着傅明朗，收，寄出地址正是事故发生地所在的县城。林婉迅速拆开信，快速浏览。她拿着信，猛地拉开房门。嫂子，明朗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哥的信，嫂子你别看。别看，为什么别看？我给你好好读读。傅明朗同志，关于你哥哥傅明泽同志与我单位车辆发生的交通事故赔偿款一事，经再次协商，对方单位已同意一次性支付赔偿金，共计人民币5000元整，但需直系家属携带相关证明，亲自前来签署协议方可领取。信的末尾还写着，事发时在场的装卸工王建国可以作证，愿意配合调查，5000块抚恤金。厂里明明只给了1000，这笔赔偿款为什么从没听你提起过？明朗，嫂子，你误会了，这5000块是赔给我的，是我的伤残赔偿，信上肯定是写错了名字。呵，写错了，傅明朗同志这称呼，这笔需要直系家属签字的赔偿款，还有这个目击证人王建国，如果只是赔给你个人的伤残费，需要这么麻烦？需要提到你哥哥的事故，需要目击证人？我也不清楚，可能是对方单位流程有问题。嫂子，你把信给我，我去问清楚。问清楚？好啊，正好，我也想知道我丈夫到底是怎么出的事，为什么赔偿款这么不明不白？明天我跟你一起去那单位找这个王建国当面问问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把信给我。争夺间，信纸被撕扯，傅明泽夺过大部分，看也不看，冲进厨房，一把塞进灶膛正在燃烧的柴火里。林婉追到厨房门口，看着烧完的信纸，没有继续抢，只是站在那里，静静地看着他慌乱的动作。嫂子，这种来路不明的信肯定是骗子，烧了干净，免得你胡思乱想。是吗？也许吧，可能是我想多了，想我丈夫想的魔怔了。
傅明泽，你烧掉的不是信，是你最后一点蒙混过关的机会。5000块赔偿款，目击证人王建国，你假死的秘密就藏在这下面。你越慌，我离真相就越近。我累了，回去躺会儿。鸡汤让妈别炖了，我没胃口。傅明泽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他不知道林婉早已将关键信息记在心里，更不知道他那番漏洞百出的辩解和销毁证据的举动，如同最明确的指路牌，将他引向了通往真相的捷径。连续几日，林婉面色苍白，食不下咽。晚饭时，他再次放下几乎未动的筷子。妈，明朗，我又梦见明泽了。他一直在寒冷，说下面好黑，好疼。我看着他，却碰不到他。阿弥陀佛，大儿子这是不安心啊。嫂子，你就是思虑太重，梦都是反的。不是反的，他是在怪我，怪我都没能去看他一眼，没在他出事的地方给他烧点纸钱。他是在怪我肚子里的孩子来的不是时候，让他走都走不安宁。哎呀，这可不行，可不能让我大孙子受冲撞。明朗，你得陪你嫂子去给你哥烧纸，让他安息。妈，那地方多远多偏，嫂子还怀着孕，舟车劳顿怎么受得了？再说事故现场有什么好看的，徒增伤心。我必须去，不去这一趟，我这心里过不去，孩子也怕是不安稳。明朗，你哥就你这一个亲弟弟了，你不陪我去，谁陪我去？难道让我一个孕妇自己去吗？妈，您说呢？去，必须去。明朗，你请假陪你嫂子去，给你哥磕个头，让他保佑咱家孙子平平安安。傅明泽被两人堵得哑口无言，尤其是林婉那句亲弟弟和婆婆对孙子的重视，让他根本找不到拒绝的理由，最终答应他们。好，我去安排。谢谢你，明朗，成了。出发前夜，林婉借着昏暗的煤油灯写下2封简短的信，一封寄往傅明朗生前服役的部队旧址，收信人是张强，信中只写了时间、地点、疑似目击者王建国，以及一句明朗死因可疑，判凶助查。另一封是给纺织厂主任的请假条。明泽上次出门也是坐这趟车。快上车吧，嫂子，找座位。硬座车厢，林婉靠窗坐着，傅明泽坐在他旁边。林婉似乎疲惫不堪，渐渐合上眼，不知不觉歪向傅明泽的肩膀。明泽，别走，明泽。林婉，你要是真一直这么……算了，现在想这些有什么用？弟弟死了，我成了明朗，还有那个麻烦的孩子王建国，千万不能让他找到王建国。傅明泽，这熟悉的体温和心跳声，是不是让你也想起了从前？可惜戏快落幕了。辗转1天多，终于抵达。傅明泽找了家招待所，只想尽快打发完祭拜流程。嫂子，你先休息，明天一早我去买点纸钱香烛，找个地方烧了就行。那山路不好走，你就别去了。不行，明朗，我来这一趟不是为了在县城里随便烧点纸，我要去他出事的地方亲眼看看。我要知道我丈夫最后一刻看到的是什么天、什么山、什么树，不然我永远没法安心，孩子也不会安心。有什么好看的？那就是个晦气的山崖，看了只会更难受。你能不能别这么犟？我犟？傅明泽尸骨未寒，我作为他的妻子，想看看他殒命的地方，这叫犟？还是说那里有什么事你不想让我看到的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能有什么不想让你看？我是为你好。为我好，那就带我去，不然我就自己去问路，自己去。你知道我做得出来。傅明泽意识到此刻的林婉和家里那个柔弱依赖他的嫂子判若两人，让他感到一股寒意。最终他挫败地抹了把脸。明天一早我带你去。崎岖陡峭的盘山公路，一侧是山壁，一侧是令人眩晕的深谷。傅明泽指着一处急弯外侧，就是这里了，车子从这里冲下去了。明泽，我来看你了，带着我们的孩子来了。你在下面冷不冷？怕不怕？别怕，害你的人一个都跑不了。你瞎念叨什么？哪有人害他？是意外。是意外吗？明泽，你告诉我，是意外吗？就在这时，一辆军绿色的吉普车驶来，停在他们附近。下来一个穿着旧军装的男人张强，紧接着一个中年男人被他带下车。傅明泽，还认得我吗？傅明朗的战友张强。张大哥。王建国同志，你看清楚，那天开车的司机是不是他？是他，我认得，那天就是他开的车，开得还挺快，到这儿弯没转过来，直接冲下去了。副驾驶那个年轻点的小伙子，脑袋撞碎了玻璃，当时就没气儿了。这个开车的命大，被甩出来挂树上了，受了伤，但肯定是他。不是，你认错了，我是傅明朗，死的是我哥傅明泽。我咋会认错？我在这条路上干了10几年装卸，记人准得很。你当时还求我别声张，塞给我200块钱，那钱我还留着，我不敢花啊。后来听说死的那个叫傅明朗，
我还纳闷呢，原来是掉了个儿。张强从怀里掏出几张盖着红章的纸张复印件，直接甩到傅明泽面前。这是我从县医院调出来的原始接诊和死亡记录复印件，看清楚，这上面的死者傅明朗，年龄22岁，伤者傅明泽，年龄24岁，还有当时送你们去医院的司机证言。傅明泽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纸张上面黑色的字迹和红色的印章无比刺眼，傅明泽只看了一眼，整个人就彻底垮了下去，蜷缩在地上。林婉一步步走到他面前。傅明泽，你听着，你不仅醉酒疲劳驾驶，害死了你亲弟弟傅明朗，事后为了逃避责任少赔钱，你丧尽天良，李代桃僵，冒充明朗的身份活下来，把我爸妈把所有人都当成棋子。我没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那天我是累了，但我没想害死明朗，那是意外。赔偿款，对，赔偿款，那5000块我可以分你。林婉，我们才是一家的，你原谅我，我们回去好好过日子，我以后对你好，我只对你好。周兰那个贱人，我立刻甩了他。好好过日子，跟你这个杀害亲弟弟、满嘴谎言、自私自利的畜生！傅明泽，你摸摸自己的良心，他还在吗？还是早就跟着明朗一起摔下山，骨碎成渣了？从你决定冒充明朗活着回来骗我的那一刻起，我们之间就只有恨，没有其他任何可能。刚才王叔的指证，还有你亲口承认的每一句话，都录在这里了，再加上医院的死亡证明和张大哥的证词，铁证如山。傅明泽，你的戏彻底唱完了，彻底唱婉婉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是人，我畜生，可我这么做都是因为太爱你了，我害怕，我怕你知道是我害死了明朗，你会恨我，你会离开我，我没办法，我不能没有你啊！放手，别用你的脏手碰我！婉婉，你忘了我们以前多好吗？我们结婚那天，你笑得那么好看，你说要跟我过一辈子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我保证，我用一辈子补偿你。对了，还有孩子，我们的孩子，你看在孩子的份上，给我一个机会，给我们这个家一个机会，孩子不能没有爸爸。孩子，对，孩子，我们的骨肉。婉婉，为了孩子，我们忘记过去，好好过，行不行？我什么都听你的。傅明泽，你真是天真的让我恶心。他从随身的布包里慢条斯理地掏出一张折叠的纸，展开扔在傅明泽脸上。好好看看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。诊断为急性肠胃炎，半神经性官能症状，未发现妊娠体征。不可能，你明明吐了，你明明……我吐了，是因为想到你的嘴脸就反胃。傅明泽，从头到尾根本就没有孩子，就像从头到尾活下来的都不是傅明朗一样。你骗我，你一直都在骗我，你怎么敢？是啊，我骗你，就像你骗我一样，只不过你的演技太烂，漏洞百出，而我只是陪你把这出荒唐戏唱完而已，用你心心念念的孩子吊着你，看你像个跳梁小丑一样，在我面前表演深情，表演挣扎，表演兄友弟恭。傅明泽，这出戏你看的可还过瘾？傅明泽，你个畜生，去跟警察说去吧。几人带着傅明泽来了县公安局，林婉、张强、王建国坐在一边，傅明泽被2名公安干警看着。情况我们基本了解了。傅明泽，对于林婉同志、张强同志以及王建国同志的指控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我是傅明朗，他们认错了。公安同志，我们有结婚证和生活照，可以进行面部细节和笔迹比对，他是傅明泽还是傅明朗，一验便知。我认，是我开车出的事，明朗死了，我冒充了他。所以你承认你交通肇事致傅明朗死亡，事后为逃避法律责任，侵占事故赔偿款及傅明朗的抚恤金，故意隐瞒真相，冒充死者身份，欺骗家属和社会。是。冰冷的手铐戴在了傅明泽手腕上，他被带走时，林婉甚至没有多看他一眼。这个消息瞬间传遍了县城，林婉和张强先一步回来，门外围满了指指点点的邻居。小婉，你可回来了？明朗呢？外面那些人胡说八道什么？说我大儿子害死了小儿子，还冒充，放他娘的狗屁！就是嫂子，你是不是在外面听了什么闲话？明朗对你那么好，你可不能没良心。林婉从布包里拿出那个微型录音机，音量调到最大，按下播放键。是他，我认的，那天就是他开的车。我认，是我开车出的事，明朗死了，我冒充了他。录音播放着，所有人都被吓到了。这是啥鬼东西？假的，都是假的！你害我儿子，你个扫把星！假的，县公安局的逮捕令也是假的。需要我现在去把公安同志请来，当着大家的面再说一遍吗？你的好大儿子傅明泽醉酒疲劳驾驶，害死了他的亲弟弟。你的小儿子傅明朗，为了少赔钱，为了吞掉那5000块赔偿款和厂里给明朗的1000块抚恤金，他李代桃僵，用明朗的身份活着回来，把你们把所有知情人都当成傻子耍。不可能，明泽不会。明朗啊，
我的儿啊！都是你这个贱人设计的，是你害了明泽，你不得好死！我设计的，是我让他喝酒开车，是我让他害死亲弟弟周兰。你摸着良心说，你真的不知道回来的是傅明泽，不是傅明朗？你看他虎口疤的时候没怀疑，你跟他夜里私会的时候没察觉，你帮他散布谣言逼我的时候不清楚。你不过是个知情不报、助纣为虐、觊觎嫂子位置和家产的小三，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叫嚣？你胡说！你血口喷人！我跟明朗是清白的。清白？需要我把你们夜里在柴堆旁私会，他送你手表，许诺娶你的话说出来吗？需要我找找看，那块本应是我亡夫遗物的手表，是不是还在你手上，或者藏在哪个角落里？婆婆听到这些话，直挺挺向后倒去，手脚开始不自然的抽搐。中风了，快掐人中，报卫生院！一片混乱中，周兰趁机钻进屋里，等有人反应过来跟进去，只见婆婆藏钱的小木盒空空如也，周兰早已不见踪影。这周兰真是卷钱跑了，傅家这是造了什么孽啊？林婉转身走进自己曾住的那间小屋，很快拎出一个早就收拾好的不大的包袱。林婉拎着包袱走出傅家院门。从今天起，我与傅明泽与傅家再无瓜葛，善恶有报，天道轮回。他径直走向纺织厂办事处，递交了离婚申请。林婉同志，你的情况我们了解了，组织上会依据法律和政策，尽快处理你的离婚申请。关于傅明朗同志的抚恤金和事故赔偿款归属问题，我们也会协助你向有关部门追索。谢谢组织，谢谢组。数月后，林婉有了一间干净简陋但完全属于她的房间。林婉坐在窗前，手里拿着2张汇款单回执，一张是5000元事故赔偿款，一张是傅明朗的1000元抚恤金，还有一份正式的离婚判决书副本。明朗，你的钱我拿回来了，你的公道也算讨回了一些，安息吧。这一天，他还收到了监狱里傅明泽写给他的信。婉婉，我知道我没脸求你，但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在里面的每一天，我都在悔恨中煎熬。我想起我们刚结婚的时候，你给我煮的那碗面，想起你熬夜给我缝补衣服。婉婉，这世上只有你对我好过。妈瘫痪了，周兰那个贱人卷了所有钱跑了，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只有你了。求你看在往日情分上，给我出具一份谅解书吧，哪怕减几个月也好，我真的快撑不下去了。情分？从你决定用弟弟的身份骗我那刻起，我们之间就只剩仇恨了。减刑？做梦！晚上，一个远房亲戚推着轮椅上的婆婆来到林婉新租的屋子外。林婉啊，开门，你婆婆。哦不，傅家婶子想见你，有事。婉，救明泽，求救他！他害死你小儿子明朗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叫他救弟弟？他冒充明朗回来骗我们所有人，还想吞掉明朗用命换来的钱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求他做个人？现在他遭报应了，你来求我？林婉，他都这样了，毕竟以前也是你婆婆，你就不能？我跟傅家早就一刀两断。他要是生活困难，该去找民政，或者去找卷钱跑了的周兰，跟我无关，请回吧。他关上门，将物业声和道德绑架隔绝在外。终于到开庭这天，傅明泽被法警押上被告席，林婉坐在公诉人旁边的受害人席位上。现在由被害人及受害家属陈述意见。法官同志、陪审员同志，我是被害人傅明朗的嫂子，也是被被告人傅明泽长期欺骗、精神折磨的前妻。傅明泽的罪行，公诉书已经陈述得很清楚。我想补充的是，他的欺骗并非一时冲动，而是一场处心积虑、持续数月的阴谋。婉婉，我是因为被告保持安静。他害死亲弟弟后，第一时间想的不是悔罪，不是通知家属，而是如何利用双胞胎的便利，李代桃僵，将本应属于死者的赔偿款和抚恤金据为己有。他回到家中，面对悲痛欲绝的我，面对年迈的母亲，继续扮演着死而复生的弟弟，用虚伪的关心和控制，试图将我牢牢绑在身边，既满足他畸形的占有欲，也方便他掌控所有财产。他甚至伙同情妇周兰散布谣言，企图用舆论逼我就范。在他眼中，亲情、爱情、法律、道德都不过是可以利用的工具。他的自私和残忍不仅夺走了明朗年轻的生命，也彻底摧毁了2个家庭。对于这样的人，我坚决不同意任何形式的从轻或减轻处罚。我要求法庭依法严惩，以告慰死者，以正社会风气。他的陈述条理清晰，语气冷静却充满力量。傅明泽眼中的祈求渐渐熄灭，取而代之的是彻底的绝望和扭曲的怨毒。他死死盯着林婉，仿佛第一次真正认识他。陈述完毕，请坐。本庭将充分考虑被害人意见。休庭后再次开庭，气氛凝重。被告人傅明泽犯交通肇事罪，致1人死亡，肇事后逃逸，情节特别恶劣，犯诈骗罪，犯侵占罪，数罪并罚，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法警将瘫软如泥的傅明泽带下，林婉静静听着判决，脸上无悲无喜。15年，明朗，你听到了吗？
虽然换不回你的命，但害你的人终究付出了代价。1年后，某新兴城市的一条小街，一个带着小小庭院的铺面，挂着晚晴服装定制的木质招牌，橱窗里陈列着几件款式新颖、裁剪得体的连衣裙和衬衫。林师傅，这块料子帮我做件衬衫，就照上次你说的那个领子样式。好的，王姐，3天后来取。送走客人，他看了看账本，这个小店开业半年，也渐渐有了口碑和回头客。6000块钱，一部分付了铺面定金，一部分进了布料和工具，剩下的作为流动资金。日子不算富裕，但踏实自在。傍晚，张强提着一袋水果进来，他复员后分配到了这个城市的铁路部门，偶尔会过来路过，看到有卖桃子的，挺新鲜。又让你破费，店里没什么重活，不用总惦记。我复员分配回来，前2天回老单位办手续，听留守的同事说了点夫家那边的近况。哦，夫家老宅彻底空了，慌得厉害。傅明泽他妈被一个远房表亲接走，据说过得不太好，时常挨骂。周兰好像跟人跑了南方，具体不清楚。都过去了，是都过去了。你现在这样挺好，明朗要是知道也能放心。送走张强，林婉关好店门，独自站在小院里。不用再演戏，不用再防备，不用再为不值得的人消耗一丝一毫的情绪。这空气是自由的，这日子是我自己的。他转身回屋，开始为自己准备简单的晚餐。他的新人生就在这一粥一饭、一针一线中扎实而清晰地铺展开来。